那咱们今天就聊到这儿吧，随后回去等一下，我给你答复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老板，还有我呢，你怎么不面试呢？我们上一位面试的是一位清华的，你跟他比起来，你有什么优势吗？清华的呀。行，回去等消息啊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可能是他的备选，但我永远是您的备选。啊，有意思啊，展开讲一下。他那么优秀，万一给公司整进去了，他肯定就当是你的老板，但你永远都是我的老板呀。有道理，可是人家是清华大学的呀，名牌大学985，虽然他是985，但我能996呀。你打算给他开多少？怎么也得15000吧，我零头就行呀。他那么聪明，肯定懂劳动法的，像我这不懂什么劳动法，拒绝我对您来说可能不算什么，但是如果你拒绝了他，你就能吹一辈子。哦，就定你了，明天来办入职手续。那个清华的，明天你就不用来了。老板，你考虑了没有？